一点不同的，一点都不同。不同。嗯，好 ，OK。不吃花的它也不一样。啊，不痛不痒。不痛不痒。对对。啊 ，OK。其实我平常的活动也不会影响我的活动，我还在上班。嗯、好。我一个星期打羽毛球两次至三次，我还有跳舞，我以前是跳舞的，现在也可以跳舞，当然这个灵敏性没有那么以前那么好。所以其实对我日常的生活是没有什么影响的，可是这点哦，已经迟了两年，三年多了。所以这一两年时间，我就看过中西医，也看过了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后来看那个专科 specialist， 他们说，因为我自己的，他们解释的是我自己的免疫能力，自己体内的免疫能力，自己供给自己的皮肤。你那个膝盖痛是常常痛吗？还是偶尔痛？我是说没痛，什么地方也没痛。哦，你膝盖走路什么都没问题，所以都没有症状。就是难看，不是难受，不是难受，难看。OK。那这个叫什么？异常。那。表示连什么症都不是了，是吧？所以这个算病人吗？不算。我刚刚讲的，如果异常会影响到生活形态，就必须要处理，对不对？异常的因就是体相跟热量不足，那他的体相在哪里？他整条腿嘛，那很明显就是屁股嘛，他屁股出了问题嘛。那屁股出了问题就揉屁股，那温敷以屁股为主，那换注药温敷也可以，所以这样就可以帮助了，起码可以怎么样达到延缓异常的快速的生长。我像他两年就生了那么多不该生的东西，就是一直在败坏老化，那这些就可以得到抑制，甚至如果好一点还可以改善也说不定。而他要怎么做呢？他更重要的是要爬楼梯啊，拉臀部的筋，有没有？上肌我不要老是靠人家揉嘛。我已经讲，他既然是在臀部，所以我常常像这种腿有问题，我都会鼓励一步要怎么样两阶，甚至你看我们的志工还有三阶甚至四阶都有。不是要让你们练成这种功夫啊，腿的功夫，而是要让你们拉筋啊。嗯，了解吗？所以这个我们可不可以处理？异常可不可以处理？可以，是可以处理，但不是要特别处理。